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大家好，我是中医主治医师何医生。那么今天呢，跟大家聊一聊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那么就是很多人会出现晚上1到3点的时候会出现醒来的情况。为什么1到3点醒来，而不是其他时间醒来？其实这个是有一定的医学的道理的啊，中医里面呢是有一定的理解的，包括的就是有一部分人群呢，他咳嗽的患者啊，他有些时候白天不咳，晚上咳，那么晚上的时候睡着了，他专门就在1到3点的时候咳醒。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这个1到3点蕴含什么道理呢？那么今天的回声就带大家去聊一聊。那么中医里面呢是讲12时辰的，每一个时辰它都跟这个12经络啊有一定的匹配的关系，有一定的匹配的关系的。那么1到3点呢，它是肝经所主的，那么11点到1点呢是胆经所主，1到3点是肝经所主。那么1到3点醒来，包括1到3点的时候会出现咳嗽，会咳醒，其实呢就跟肝有很大的关系。那么中医里面讲呢，如果是这种肝呢出现这种气郁了啊，肝气郁结了，那这个时候呢就会经常出现刚刚说的1到3点啊，出现醒来呀、咳嗽啊这些情况。那么何医生临床上呢治疗这个咳嗽啊，包括就是刚刚讲的失眠1到3点醒来的情况呢，很经常的治疗的一个思路就是从肝论治。最常用的一个方子呢，就是四逆散。那四逆散呢很简单，它其实就是柴胡、枳实、白芍、炙甘草这4味药啊。有些时候呢，枳实呢用炙咳。那这4个药呢，它其实就有很好的这种疏肝、行气、解郁的一个作用。那只要把这个肝气给它疏通了啊，肝经啊没有出现这种淤堵了，那这个时候呢就这个容易醒来呀、咳嗽啊就会好转。那么何医生门诊当中治疗这种案例还是有好多啊，最近也治疗一个1到3点，然后呢出现这种喉咙痒啊，会咳嗽，隔1-2天又出现一次，很奇怪。那何医生呢经过常规的治疗之后呢，效果不明显。后来呢，还是回归到这一个思路，从肝论治。那么运用一个逍遥丸来去治疗，加了一些止咳的一些药物，那么很神奇，它就得到缓解了。那从这一个医案当中也是能够侧面给我们这一个启发。那么出现这种1到3点醒来或者咳嗽咳醒的情况呢，何医生推荐大家一个中成药，就是刚刚说的这个逍遥丸。那么逍遥丸呢，它也有一个行气疏肝解郁的一个作用这一个也就比较方便因为刚刚讲的四逆散呢，如果你自己拿去包呢还是比较麻烦一点，所以就推荐大家这个中成药逍遥丸。如果大家觉得视频有帮助，欢迎收藏、评论、转发。好的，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